会打谁啊？打阿里，阿里打阿里，什么鬼啊？你讨厌这种东西耶！啊，要快点赚到六个英雄，够我就直接去打积分了，不想这样子打，好烦。因为阿里打阿里可以证明说我的阿里比较烂，难过。打其他的话还不会这样。早知道就该买塔龙了，好久没有玩塔龙。想当年，想当年我第一只英雄是塔龙，你们敢信？真的，我第一次玩的英雄是塔龙，然后我就蛮喜欢塔龙，打，后面不知道为什么没有打，然后转去打凯特琳吧，凯特琳给我到凯能，然后到谁我忘记了。以前就特爱这三个英雄就对了，就凯特琳，那个凯特琳跟那个什么。凯特琳啊，那个塔隆啊，还有凯特，三只打天际啊。他突然间拼好吗？一下子。中到了，有点难过。差一点点也不只是这样。哎呀，还有你啊！天啊，你最好是知道我要走哪里，坑那么多的，算了。阿里打阿里好闷哦，为什么？
要躲那边哦。没闪了他。应该去杀掉他，应该而已，当然不能保证。哎，靠！这家伙出兵也太烂了吧！哎呦，笑你，没中。他干嘛一直跑来跑去？我觉得他很忙哎、欸。讨厌！我想你身上那个蓝，可以给我吗？拜托！好凶哦！那个，但是我没摸。好想要吃那个蓝，好想要，好想要，好想要。早早飞过去的时候，顺便把那个盲僧给拉住。打不到你，打不到你，打不到。拉一下，拉一下，拉一下，拉一下 ，OK。你就为了要给我吃一张了，你就这样，可是不真的。好凶哦，真的好凶哦！他的蓝要没有了吧？我要等他蓝没有，他蓝没有就好打了。哦，还没来了，耶、yeah! ！好开心，这样我们又同等了。虽然说我没有魔，下路怎么又死啦、啊？下路，亲爱的下路，最好是这样，你也有能中啦，可是不是？这种 不符合逻辑的你就会中，符合逻辑的你就不会中，奇怪、欸、你。
每一只加入你，快！我们回家喽。那就把冰推过去就好了。走喽。香露两个龟龟龟，香露就一直打，啊，我没打到，家都爆咯，打死吗？不知道。可恶！啊，杀的！哇哇哇哇，这好危险！我先闪。身为一个理性有阿力，请不要乱乱踢好吗？会被清到的。No， 没拿到。不是吧？喂，小兵，你在跟我开玩笑？这样分数又打回来了，有没有所谓的大优势？开玩笑的。可可可可可可，阿姨果然好烦，What the fuck？
你是谁啊安？你谁啊安？怎么被拿走了啦？这家这里说。没人要出来，真假的，难过耶。哎，帮我注入一下中路好不好？上路守一个头而已，但是阿里想干嘛？占我们的，占我们的降格啪啪者是怎样？没中，没中就回吧，下去了，拜。行不行？这 AD， 这 AD， 这 AD 太神了！不会看情况，太过贪心。作为一个人，不能太过贪心，贪心的后果很糟糕的。我也知道为什么现在都会输了。最好是有人这样子过去的啦，混蛋！中路从来没有人要管的，动得到吗？我觉得动不到。点啊！
怎么清啊？奇怪，我刚不是按到三了？算了，随便啊。你丢掉就没丢掉。奇怪，我刚为什么没有？我刚为什么没清到这些？发生了灵异事件 ，Why？ 要，我觉得我要换东西，买东西好了。走吧。哎呦！哇哦！一下子就死了。不行啦，好痛哦！我几个楼章号？给我想，三四个吧。对，三四个楼章号。要爆炸喽！为什么我现在那么躺还没倒？我是挺好奇这件事的。怎么有人要死啊？而且还是在一个很奇怪的地方。我觉得下路应该可以抓，应该而已。先这边回城试试看吧。好吧，没有。想想哦，买这个好了，等吧。
玩太烂了，我从来没有说过我玩得很强啊。你阿布就好棒棒，打上精英给我看，快点快点，我想看。我要记得我从以前打的到现在都从来都没有说过我很强。跑比我还快，快去吧！好啦，我完事了。我们发现大吉 CD 已经用完了。第二条龙了，恭喜啊恭喜啊，终于啊。今天轻飘飘的，因为我这个台原本就是这样的啊。我的台设定就是这样啊，轻松台。
掉了，我还冲上去打，真不懂哎、欸，而且还是打坦克、欸，什么鬼？我不懂啊，你在哪？这场有点难赢，就说。我的饭又死啦！边，然后什么事都不要做。哎，算了。你干嘛去？该去的时候不去。咧，呵呵，走吧。你觉得我应该可以杀掉他？应该而已。No， 差一点，耶，有。天啊，我们又差一点，什么鬼？不要再差一点了，差一点我都快哭了。人可以不用理啦，好不好？通常会讲那么多话的人都不是精英啊。精英有时虽然有时人在打嘴炮，但是会讲那种话的人，我跟你说绝对不是精英，所以可以不用理他。那种是已经心里寂寞过度，想找人陪的那一种程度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可以不用理他。
悠悠，金元出的悠悠。接下来再出一个锦 CD 的好了，我看一下哦，锦 CD， 锦 CD 的，好吧，我不知道出什么，看钱吧。我刚刚又回来，算了，随便啦。小心哦，他们都不见了。假如，完了完了完了，继续。怎么开打啦？很远嘞。抓他！不要去了，不要去，不要去！天啊，很远啊！不要闹，太远了。红 buff， 那找不到了，走吧。我砍砍他，我们要买什么？买那个星星啊，对你。不要，先买这个。差一个1100啊，好多、哦，我们来吧。在干嘛？欣赏狼的美丽，这样吗？哇、wow ！那个金，接结束吧，应该。哎，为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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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来。轻轻松松也，走吧，再录一场。